本大队霹雳小组负责台南市重大刑案攻坚等任务，过去只能在勤务宿舍进行演练，空间狭窄又无法变化。有鉴于此，感谢市政府、市警局及警友会支持经费，采购木格板，建置室内攻坚情境模拟场，使空间格局可随时变换，并新购仿真道具枪等设备，模拟警方与歹徒各类情境对抗演练，逼能顺利达成勤务目标，逮捕不法恶徒，确保同仁执勤安全。